我是一个癌症患者，在这个喜健康这个栏目非常好哈，就是给大家很多的信息，救命啊，然后那个就是说保护家人，就是在 COVID-19 这方面呢都做得非常好。我也看了几期节目，非常的棒。然后我也很喜欢你们的节目，燕七也是非常聪明，说的就是很有学问，为什么我这样说呢？就是新中国联邦的这个大家庭，这个医疗团队，我是直接有深受感受的。我是癌症晚期，对于我来说呢，就是已经2年前我查出来了是癌症晚期。我给自己的时间是，我能活3年到3年半，我就已经很开心、很满足了。但是到目前为止，我已经活了2年了。就是我是癌症，扩散。又化疗，又扩散，然后又化疗，就是反反复复，就是继续扩散。但是郭先生跟我说了病号数，然后说了这些依维菌素，还有这个团队告诉我维生素 C、锌各方面的，我吃了以后，我的身体各项指标现在都在一个非常稳定的状态。虽然说这个癌症也会反反复复，就是说这个癌症病人呢，他会。就是会回来，就是说不可能说是你癌症就是没有了，你可能永远都不会再得癌症了，他可能会反复会重新再回到你身上。但是你要有这个青蒿素，真的是我的各项指标，不是说我说的，是这个医疗数据，它就是通过这个医疗数据的，像那个股票的那个上上下下的一个医疗数据统计，我的现在就已经非常平稳，急剧下降。这癌症的那个水平就是到那个程度，所以说就是新中国联邦，它给我带来的是什么呢？是这种就是信息共享、情报共享，所以说我就是从中受益。